大家好，我是老 K， 欢迎大家收看老 K 的 KM 读报。今天要带领大家阅读的是《知识管理电子报》第165期，标题为“工作日志精进工作效能的重要工具”。撰稿人是中国生产力中心王景红总监。在办公室茶水间，两位同事正在聊着，为什么公司规定要写工作日志呢？每天都要记录工作做了什么，实在蛮花时间的。给主管看过之后，还要我修改，还什么要补充说明，实在真是的，工作不就做完就好？不知道，算了，反正公司怎么规定就怎么做咯。许多企业要求员工每日撰写工作日志，并请主管就工作日志内容与员工进行检讨。这项撰写工作日志对员工而言，似乎是额外的一份工作，在员工不知道为何要写，不知道为谁写，不知道怎么写的情形下，常沦为员工吐苦水、抱怨的话题。一、工作日志的意义与目的。每件工作的背后，一定有其意义与目的。我们从事工作之际，如能了解该工作的意义与目的，就能把握工作当下，更能在工作中有所学习，有所收获。一、工作日志的意义。即是就自己每日所从事的工作，每日进行记录，记录工作内容所使用的时间，并发掘及掌握工作过程中遇到的问题，就解决问题的思路和方法进行思索，经由每天今日事今日毕，能在长期的累积过程中，达到通过工作日志提高自己在工作上的技能。二、工作日志的目的。一、提升自我管理能力。撰写工作日志之际，即是帮助自己回顾一天的工作内容，透过文字来检视工作的方式，思考工作过程与方法，从工作问题中反思个人进行工作的优缺点，能在自知之明中自我管理，找到能力提升之处，故有机会经由工作日志的日积月累中，持续的提升自己工作上的能力。二、促进团队协调运作。工作日志记录团队中每一个人的一天工作内容，可作为团队沟通的有效工具。经过工作日志文字内容的传达，可以让主管明确了解自己正在进行中的工作进度情况，掌握目前自己工作遇到的问题与困难点，提供主管协调团队中其他成员的支援协助，能有效、有目的进行团队合作。三、帮助管理者达成管理。团队成员以工作日志向主管提出每日工作的汇报，其晨报每日工作进行的状态和进度，管理者可以在需要时进行查询与追溯工作，方便发现问题、分析问题，进而解决问题。而更重要的，管理者可利用工作日志作为与团队成员沟通的工具，适时提供成员机会教育，借由指导工作中问题之意识与发掘，再进一步提升部署解决问题的职能。二、工作日志的格式与内容。公司要求员工撰写工作日志，需提供格式表格，表格请参考电子报原文。此外，更需提供内容编写上的标准化规范，请参考电子报原文，让所有团队成员能有所依循，能将重点放在实际工作内容的撰写。标准化的格式规范，亦有助于管理者对团队提出工作日志的审阅，亦有助于团队成员间对工作内容的沟通交流。三、工作日志的撰写。针对工作日志的撰写思维及内容，笔者提出 WIN 的概念 ，WIN 是赢，提醒我们要挑战工作中的困难点，要设法解决，要达成绩效，并赢得成果。现就 WIN 的组成，分别说明如下。兹提出以下两则工作日志，配合 WIN 的思维撰写之说明例。工作日志说明例一：根据上周专案会议决议，完成专案说明会活动的企划方案 ，Right， 然活动规划之场地租用报价超出预算 ，Think， 你明日与主管讨论预算修订之可能，也在找其他会议地点，询问场地租用报价 ，Think Next。工作日志说明例二：准备后天向客户进行公司业务简报档案及资料 ，Right， 其中公司产品的资料是否已经是最新内容 ，Think， 明日将与业务行销部人员进行确认，并注明在简报内容中 ，Think Next。四、工作日志撰写注意事项与常见问题说明例。就工作日志内容，除了建议依循前述 WIN 的思维进行撰写外，笔者就过往经验整理工作日志内容应注意之事项，并例举常见问题说明之例子，提供参考，请参考电子报原文。此外，工作日志犹如一份精简之报告，把握适当分段、分点，以便内容易阅读。个人完成工作日志内容后，建议自己能在至少检视一次，能顺畅阅读及自我发现错误内容。
以上是本周读报内容，感谢大家收看。除了每周读报以外，欢迎大家参加 KMPC 的实体活动哦，有更丰富的学习内容。